小关关啊，干啥呢？这是这 bug 都能出现？3星了，保护一手。完啦，失败，勘察情报没了，那就直接普通保护一手，搏一搏。我操，牛逼！我去，直接3星，直接开箱了。看一下体验服有没有出新词条的武器。黑鹰冲锋枪，组装材料的垃圾。再来，黑鹰 AK， 看一下词条，斩首利器。哎，这好像是新词条，而且是对 BOSS 增加20%的伤害。好，我懂了，还想让我们天天杀 BOSS 呢？你好歹把传世武器的爆率调高一点。我看有个小伙子几分钟一把，天天刷火焰刀，1个月了还没出。到时候你们玩的时候，要是这个复活点，不用着急去辐射区，直接来到 BOSS 点的墙角，先开一个油桶，1根小金子到手，再往前走，对面这里还有一个，又是1根小金子。没进辐射区之前，可以先把保险箱存满，绝对不亏。上次这个地方没找到的油桶，原来搁这个位置呢。又是金条，直接来到桥对面，这里还有一个。趴地的1号位也有一个油桶，2个集装箱中间。我去，光子机，谁要是复活到1号位，太得吃了，开局就能先赚几十万。上次老黑门这个地方找半天，原来搁围墙外，这个更匪，又是光子机。现在这个大门又被光子给打开了，估计上次那堵墙是放错位置了。但是体验服又出现了一个惊天 bug， 本来这把超级肥，至少能赚1500万，但是这个 BOSS 点我都走不出去了。服了，这也不知道是什么 bug， 走路都走不了，一直在闪，重进也不行，气死我了。然后我又来了一把，又是这样，而且是到15分钟左右就开始卡，越往后越卡，根本玩不了。哎呀，完了！这把还好我机智，刚开始卡就打了矿车，火枪台的箱子还没开完就撤了。光子啊，能不能行啊？你要不行，帕布机肯定能行。